你又进那里干啥呀？你进洗澡间干啥？你瞅瞅这小孩，这一天还有整儿，又想洗澡了。你又拿毛巾干啥呀？要洗澡吗？不昨天才洗的吗？又想套耳朵了呀？哎呦我天哪，还得拿棉签儿。又要套耳朵呀？你洗澡就是为了套耳朵呀？哎呦我天哪，是吗？别哭了，石阳多欺负你了，我给你打他去，往死里打，炖着他给你吃肉，行不行？行你就别哭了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有条。如果可以，真想天天甜你，真想天天念你，怎么了？真想天天在一起。如果可以，有条。哟，好凶哦！你凶什么呢？嗯。梨花香缠着衣角掠过熙攘，舞娇如红莲生长，停止的黄鹂都卷起风绕枝荡，坐船舫南江拨开雾霭迷茫，不觉已一日过半，孤影的葱郁风光细数泛了黄，推醒温度的风，屋檐沉吟中，便清晰了再次的眉目，暮色的笑容。